大家好，我今天要介绍的就是侧面工具列小工具的认识及应用啊。侧面工具，记得哦，我们再强调一遍啊，侧面工具在哪里呢？记得这里有一个侧面工具，这个符号就是了，这边就是了啊。侧面工具就是在两边啊，这两个工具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我们按一下，好，按一下，侧面工具列就在这里，好，在这边哈。好，那我呢把它整理完给各位看一下，在这里。好，你按下去，这个就是在这边，这个就在这边啊。你按下去记得哦，按下去就这里哈，在这边。好，我们来稍微认识一下。第一个叫计分，啊，计分，好，计分板啊，计分板。刚才我们前面有练习过了哈。画重点，我们要再看一下叫批注。子母画面我们也讲过了哈。开相机我没讲哈，对不对？好，截取也讲过了啊，计时器讲过了。另外呢，这旁边按下去有一个叫全部，全部哈，这边按下去哦。你看旁边啊，有个叫做全部啊，就这里。其实全部里面中呢啊，有多了密码锁啊、码表、动屏、触控锁、计算机跟聚光灯。这里面呢，其实在这个按键里面，下面7大按键里面就有讲过了。不过我要跟各位导师们分享啊。你如果这个7大按键尽量不要用，因为你里面有弹簧，按了可能坏掉。所以你里面中的替换功能呢，你尽量是用你的遥控器，尽量是用你的旁边侧面小工具去按。这7个键尽量不要用。像你看要开机，你用这个开机就好了，不用来这边按。你要动屏，这边很多动屏，你要触控锁这边都有，侧面工具里面都有啊，这边很方便的啊。好。那之外呢？这个之外呢？啊，这边调整亮度、声音调整，最重要的其实在上面哈。第一个就是回首页，按这个键呢，你看我每次上课的时候呢，都喜欢按一下上面要回首页，啊，这个就是回上一页，回首页、回上一页，在我们的7大功能表中也有啊，7大功能表中也有啊。好，再来很重要的哦，使用过的 APP 是在这一页，啊，使用过的 APP 会再出现在这边。那这个就相当于使用什么呢？各位呢，如果使用你的 iPad， 你使用过的，你按2下，它就会出现。这个道理，安卓，这个是安卓也是一样。好，不过要记得哦，我特别讲，老师下课的时候不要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应用程式 APP 啊，请记得要清楚，因为呢，你不清楚的话呢，它的画面留下记录的话，会影响我们的运作。好，那。苹果的话呢，是说它有黑科技，它说比较不移除的话，它还不影响运作。如果你是安卓的平板、手机，甚至于我们这个大屏，记得你每次上完课的时候，记得哈，这个地方按下去，记得要把它怎么样删除，按一下减号，全部删除。所以很多老师在使用那个大屏的时候说，哎，为什么我很久了，好烫哦？我跟你讲，很多原因就是因为你呢大量的程式怎么样在启动之中。还在运作，啊，你感觉不出来，所以呢，你有空记得哦，每次使用完的时候，记得哦，按这个符号，请你按减号，把它全部去除掉，记得哈。好，那最上面这个是连接，哦，这个我们前面有讲过，如果你想要去别的地方，按一下3个符号，你可以到大屏、桌机、Apple TV 外接 DP， 你都可以去，啊，到各种的设备去，啊，这个地方要跟各位特别说明一下。好，特别说明一下啊。好，那这个聚光灯呢，啊，在这边记得哈，你可以按一下全部，这个聚光灯呢，你就可以跑出来了啊，聚光灯可以跑出来啊。这聚光灯你可以怎么样？调大、调小，看看，手这样就可以调大、调小啊。你可以设定一下都可以啊，可以有空的话可以去玩看看，有空的话你们去可以玩一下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来再看一下哈，那。刚才中呢，我们刚才说的，如果说你要在网络上直接上课啊，来，我们来再搜寻一次哈。那我们搜寻一个老人与海，看看好不好？我们来搜寻一下老人与海。等一下呢，我要把文章呢把它截下来，好，一边上课啊，顺便把它截下来，好吧？好，好，你看，我们可以一边上课哈。你搜寻完文章的时候呢，利用批注就可以一边上课。好，上完课之后呢，你又可以怎么样？直接的把它截图跟保存。啊，你可以直接把它截图跟保存下来，啊，你看啊，直接截取保存下来都可以。先批注，再截取，先截取再保存，
这两个都可以搭配的啊，都可以搭配的。好，那搭配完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看，它会帮你存到你的资料夹里面去，啊，直接就存在资料夹啊，你也很方便啊。那我们来试看看哈，我们来试看，第一个，啊，我们来首页，我说过了，因为刚才的批注跟上课的话，就不是要单纯的下载图片，所以这个时候两个都可以。好，比如说我们现在，我要搜寻看一个文章，好，叫《老人与海》。好，你看，那我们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打开侧面工具，做什么东西呢？做批注。啊，做批注。好，我们还没出现题，那我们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就会在旁边上课画重点，对不对？他是美国作家谁？对不对？1952年出版的。好，那你们里面中的。你也可以搭配啊，人、时、事、地、物、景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去做分类。好，分类完了，你觉得那都不过瘾，你可以直接按保存，甚至于呢，你按这个符号，直接把这个东西怎么样下载到白板里面去，或直接下载怎么样存到文件夹，或者是上传到你的云端硬碟都可以。那我们直接上到白板去。好，那我们呢已经上到白板了，你看覆盖进去喽。好，覆盖进去喽。上到白板之后呢，还可以做什么呢？我们可以做剪取，啊，把你要的留下来。啊，如果说呢，那上面的跟我比较无关的，我这个不要了，对不对？我要的就是到这里，是不是？其他我都要，那你就勾选确认就可以。好，那你如果要另外储存，那当然啦，你可以用选单。去储存进去也是可以的啊，也是可以的啊，这非常的方便啊。好，那以上就是我对这个介绍，谢谢。